贺锦熙，没想到在这儿遇见你。不好意思啊，你认错人了。怎么可能认错？你看，你这双高跟鞋还是我送的。我送了你那么多礼物啊,啊，你从来都不陪我喝个酒，今天正好遇到，咱俩喝一顿。走。哎、啊，放开！你，当心我报警啊！你吓唬谁呢？别给脸不要脸啊！ 走。顾启超，我。 有没有碰到你？有没有受伤？顾先生，英雄救美是吧？来啊待在这别动！你啊！走走走走走走走啊！我的女人，你敢动？啊啊 不管他，来。怎么了、啊？继续没事，没事。我，顾医生小心！我、啊，说、啊。干嘛呀？